们现在来到了大阪。说到大阪呢，大家一定都会马上想到像是环球影城啊、通天阁啊、心斋桥、道顿窟这些知名景点。今天呢，我们要帮大家开发一个全新景点，交通位置也非常方便哦。它就是位于关西机场附近的泉州地区。那这个泉州地区呢，大家其实经过关西机场的话，一定都会经过，只是可能目前都对它还没有太熟悉，还没有时间跟机会好好停下脚步来观光一下泉州地区。像是大阪的美食，大家可能都会想到章鱼烧啊，或者是大阪烧啊这些知名的酱汁类的点心。其实泉州这边的海鲜系美食也是非常美味哦。不只是海鲜美食，这边还有像是名胜古迹啊，还有超好逛的 Outlet 等等这些很棒的景点可以让大家参观。那今天就带大家来逛一下这个大阪附近的泉州地区，出发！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小铃铛，就能接受最新的日本旅游影片通知哦。我们现在来到了界市的立修金子文化馆。界市这边呢，非常的有历史文化，像是这个文化馆里面介绍的千利休和羽蟹野金子两位人物呢，也就是在界市这边出生长大的两位名人。那千利休呢是传说中的茶圣，羽蟹野金子女士呢是一位知名的文学家。这个文化馆的名字就是以这两位知名人物的名字各取一个字来取名的。像是一楼的千利休的茶室呢，除了可以看到整个界市的文化的介绍以外，还可以让你体验到最日式的传统抹茶茶道体验。二楼呢也有展示一些金子小姐的文学作品，大家如果有来界市的话，别忘了错过这个景点。另外还有一个值得跟大家分享的是，立修金子文化馆的旁边就是一栋星巴克，而且这个星巴克呢跟一般的星巴克不一样，它的外观是特别为了配合这个文化馆而改造成日式的风格，所以喜欢星巴克的朋友也可以顺便来这个景点朝圣。我们刚刚参观了位于一楼的茶圣千利休的介绍博物馆，这里的墙壁上啊都放了非常多千利休这一位茶圣相关的历史。那虽然都是日文，可是呢这边馆内有帮大家准备这个可以免费借出的平板电脑。这个平板电脑里面呢就有繁体中文的解说，可以让我们边参观边参照这个上面的繁体中文解说，就可以很轻松的看懂千利休的茶室的历史。2回食べるんですね。1回はね、目でしっかり見て楽しんで、それから切って食べましょう。そう。はい。はい。ちょっと休憩して、どうですか？いい味ですね。美味しい？はい、美味しいです。よかった。はい、またどうぞ自然に飲んでください。口の中の甘みがだんだん少なくなっていくでしょ。はい。それが本来のお茶の味になっていくのよ。そして飲んだので反対方向に回してください。2回。はい。何の絵かわかるかな？日本のお米の風景。こういう風なお花は名残っていういい言葉があるよね。日本には名残。あなたも帰るの？いや、お名残惜しいからもう少しいててっていう風なそういう風なね、気持ち。だからもうおしまいですよ。というような意味で名残のお花を入れてます。
堺理想の森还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它可以お茶体験，可以让我们体验抹茶。那我今天选的这个方案呢，叫做流麗テ茶，就是可以让你不用坐在一般传统的榻榻米上面，像是如果你觉得久坐脚怕会麻，或是一般的观光客旅行者想要轻微的小小体验一下的话，就很推荐可以来这个流麗テ茶。在柜台有贩卖体验的票券，成人的话呢是1位800元。刚刚我在里面体验，觉得真的是非常的传统，非常的道地。因为呢，你坐在那边体验的时候，前面的茶师呢会先把他们精心制作的和果子端到你面前。这边的特色是呢，他会在你品茶的时候告诉你接下来的一步骤要怎么做，像是他会告诉你说，一开始就应该要把和果子全部吃下去，让整个口中充满和果子的甜味，这样子在等等品茶的时候才能真正享受到抹茶的原味。那我个人也觉得，在吃完和果子还有喝完抹茶之后，那一段宁静的时光也是非常的疗愈。因为像是他们的说明书也有写到，茶道之中呢，除了吃和果子、吃点心跟喝茶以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就是观赏茶室里面的装饰。像茶室里面都会特别设有壁龛，里面会有一些像是挂画啊，或是插花这样子的装饰。里面的装饰品呢，也都各有特色，像是会依照季节选择不同的花等等的，我觉得都非常的有意义。那刚刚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品茶体验，如果大家有来这边的话，也推荐大家可以尝试看看。来到了岸和田城，这边是距离关西机场最近的城堡。如果是喜欢来日本参观城堡古迹的朋友们，绝对不要错过这边。跟大阪城相较之下呢，这边真的是清静许多，不会有那么多的观光客，所以呢，你可以在很清幽的环境下，好好的欣赏城堡的美景，还有这边的日式庭园的气氛。另外跟大家分享，这个附近呢也有和服的租借店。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我们说明栏的连结。建议大家也可以去和服租借店换一套自己喜欢的和服，然后来这边散步啊、拍照啊，也非常的推荐。而且这边呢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是，进去天守阁，大人的费用是300日元，但是15岁以下呢都可以完全免费参观，所以呢也很适合全家大小一起过来这边观光。我们现在登上了岸和田城3楼的这个展望台，那在这边呢，你就可以一次看到整个地区的全景，非常的漂亮。然后这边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岸和田城它的庭院啊，叫做八阵之庭。可以看到这边的介绍写说，这个八阵庭呢是以诸葛孔明的八阵法作为概念来设计的，所以这个庭院呢跟一般日本传统城堡外面的庭院也不太一样，这也是非常值得大家一看的特色。然后从岸和田城的3楼的展望台往下看，又可以从不一样的角度欣赏这个日式庭园，所以非常推荐大家，如果有来岸和田城的话，可以爬到3楼的这个展望台来看一下这边的风景。午餐我们来到了五峰庄，那这边呢距离岸和田城只要徒步5分钟的时间，所以交通上非常的方便。这家五峰庄是和食专卖店，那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建筑就是非常的古色古香，非常的典雅。这边的建筑呢也被列为是岸和田市的指定文化财。他们最有名的就是这个5间套餐的天妇罗御膳，我们现在就点了1份，看起来就非常的豪华，感觉很美味。而且这个食材啊，据说是用泉州地区这边的当地食材，菜单也会随着季
节做更换，所以每次来都可以吃到当季最新鲜的食材。而且这边最厉害的是，它除了套餐的内容非常的精致以外，室外还有一个很美丽的日式庭园，那也很推荐大家可以在餐后去那边好好的散步一下，享受一下这边的日式氛围。它这边的特色就是啊，有这个天妇罗套餐，然后会有很多道小锅料理，就是像这样子很和风日式的这样一小道一小道的菜色，然后也有附上这个生鱼片。那我们马上先从生鱼片来试试看。它的生鱼片非常新鲜呢。泉州这个地区啊，因为靠近海边，所以其实这边的鱼货都非常的新鲜。喜欢海鲜的话，绝对不要错过。在五峰庄吃完那个5间套餐哦，现在来到下面的这个庭园散步，真的是觉得五脏六腑都被净化了，真的超美的。而且我刚刚看它的这一个官方的说明介绍啊，这边竟然占地2400平哎，整个范围非常的大，所以可以看到非常典雅的日式庭园造景，很适合吃饱后来散步一下。那边就是我们刚刚吃饭的地方，好美哦！这边如果到了秋天，一定会超漂亮的，很有日式的气氛耶。相信应该很多人跟我一样觉得日本超好买，所以来到日本呢，绝对不能错过的就是购物行程。那我们现在来到的这边呢，是位于泉佐野市的大阪临空城 Outlet， 整个占地面积非常的广大，有各式各样国内外的品牌可以在这边购买。重点是它离关西机场非常近，这边的地理位置呢就在关西机场的对岸而已。另外想要帮大家介绍一下，大阪临空城 Outlet 真的非常的贴心，它有几个是别的地方没有提供的服务，像是呢，如果你是决定归国前最后一站来这边 shopping 的话呢，很担心手上会有各式各样大包小包的行李，也不用害怕，这边呢有投币式的置物柜，可以让你寄放行李，在服务台的地方呢也有寄放行李的服务。另外就是呢，这边有直通的巴士可以到关西机场，只要搭那一班巴士，大概15分钟就可以抵达大阪的关西机场，所以交通上也非常方便。另外就是这边还有国际寄送服务，所以如果你真的不小心买太多自己搬不回去的话，也可以利用这个国际寄送服务把你的战利品寄回国。今天就要把这个 shopping 的好去处推荐给大家。从这个馆内地图就可以看到，这边真的品牌超多的哎，像是 Burberry 啊，还有 Coach， 听说这边也可以买到很便宜的 Coach， 台湾人很爱买的 Urban Research 啊，还有 Beams 啊。刚刚有看到这里的 Nike 还有 Adidas 也非常的大间，所以真的很好逛。来到临空城 Outlet 呢，当然有各式各样的国际品牌，还有各式各样的精品可以跟大家介绍。可是既然都来到泉州地区了，那绝对必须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家泉州毛巾馆。据说泉州地区呢，这边是日本最大的毛巾产地，至今已经有130年历史。那我们赶快一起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样的商品。刚进来就觉得这一家跟一般的毛巾店不一样的是，他们有分很多系列，像是这一个系列啊，就是标榜是可以让你在家也可以享受像是旅馆级的毛巾的品质，还有像是这个是强调吸水力，然后越洗会越蓬松的这样子的款式，很多种哎。有这个酱系列啊 ，Takumi， 据说是这一家泉州毛巾馆最有人气的一个系列，有出各种颜色哎，而且因为这边是 Outlet 关系，所以呢也可以看到这些很多的毛巾商品都正在打折，所以价格上也是非常的好入手，很推荐大家可以买来当伴手礼送给朋友。看到这边有这个泉州美人，好像是他们新出的一个系列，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颜色都是非常日本传统的颜色，一看就觉得很有日式的和风氛围。像他们好像是用日式的传统制法，所以有用特别不一样的工法来制作，触感真的很好。而且这边呢，它还有这个
礼物的包装服务。所以如果大家想要买来当伴手礼送给朋友的话，也可以在店内请店员帮你包装。然后我刚刚发现这一系列上面有英文大写字母的刺绣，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如果要送礼给日本人的话呢，手帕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几乎1半以上的日本人包包里面都一定会放一条手帕，所以呢，像是这一种啊，刻有英文大写字母，很适合挑选对方名字里面有的字母送给对方当礼物，这很精致哎。现在刚好日币汇率很棒的关系，所以这样子一条竟然只要不到台币100块，是不是超适合送给朋友当伴手礼的？还可以包装成这样哦。Outlet 里面还有一个这个人气打卡景点，就是因为 Outlet 后面呢有一个很大型的摩天轮，那这边做成一个像是拍立得相框一样，在这边拍照就可以同时拍到这个 Outlet 的相框，还有后面的摩天轮，很多人会在这边拍照打卡，耶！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一座大桥，这一座大桥就是连接临空城 Outlet 到关西机场的主要道路。在临空城 Outlet 这边呢，也可以直接看到旁边的海景。到了傍晚时分，也就是现在，真的超级漂亮的。所以大家如果来这边逛街购物，逛到傍晚的话，别忘了来这边的海边散步，吹吹海风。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小铃铛，就能接受最新的日本旅游影片通知哦。来到了这边呢是 Sennanron Park， 从刚刚的临空城 Outlet 再往前一段路就可以来到这里。大家可以看我身后这个夕阳的景色非常漂亮，这边也被入选为日本100大夕阳景点之一哦。这里呢听说是现在时下年轻人最新的打卡点，因为这边不但可以看到很漂亮的白沙滩的景色，还有一个这个爱心的纪念碑，也是非常多情侣会来这边拍照打卡。然后这边的占地面积也非常大，分成4个区块，有烤肉场啊，还有可以做户外运动的地方。更特别的是，那边还有一整栋豪华可以包栋的 hotel， 可以在这边入住。那因为这边离刚刚的临空城很近的关系，附近也有AEON的超市，可以在这边买食材，然后在这个 Sennanron Park 烤肉 barbecue go。我们刚刚在 Sennanron Park 旁边呢，发现这个室内的烤肉场。那这边真的超贴心，所有的用具它都帮你准备好了，包含像是调味料啊，还有像是这样子的纸盘啊、烤肉夹等等的，这边都应有尽有。只要去附近的超市买食材过来，就可以轻松的在这边享受 barbecue 的乐趣。那么刚刚就买了高级的和牛，还有牛舌，跟这边最新鲜的海鲜，等等就来享用。现在来到的是大阪和泉市的和泉环境环保公园。这边原先是一个废弃物的处理厂，但是因为近年来环保意识抬头，所以呢这边也逐渐被开发，现在就变成一个再利用的环境环保公园。在周末的时候还会有露天的咖啡座，还有像是一些农作物的市集在这边举办，大家就可以来这边喝个咖啡，然后逛逛农作物的市集，在这边野餐休息一下。那这里是可以免费入场的哦，而且呢不只是现在我身后大家可以看到可爱的圆形一颗一颗的扫帚草，而且这边1年4季都会盛开各式各样的花卉，像是冬季的梅花、夏季的向日葵啊，还有其他像是波斯菊、薰衣草也都会在这边绽放。大家如果喜欢赏花的话，很推荐可以来这个景点走走逛逛。这边非常适合爸爸妈妈带长辈或是自己家的小朋友一起来这边散步，因为这边的环境非常的宽广，所以呢，不管是在这边跑跑跳跳，还是在旁边的长椅上面好好的休息，喝一杯咖啡，都是很不错的选择。
这边的气氛真的很悠闲哎，而且其实近年啊，在日本的各个观光地都可以看到 SDGs 的这个标章。那它其实就是以环境再生再开发为目标的一个新的日本的国家计划。我觉得日本真的是蛮认真有在落实这个环保计划的，因为到各个观光地都可以看到他们当地有在推出这个计划的执行目标。像是这个和泉环境环保公园也是，刚刚我看到前面的介绍啊，就有讲说，像我现在坐的这个桌椅，很多都是从原先放置在公园被废弃后不要的桌椅就搬来这边再利用，还有一些像是吃剩的食物啊，就会直接被送来这边当成植物的肥料，或者像是废弃的高尔夫球场，有一些不要用的网子也会被再重新制作，然后利用在这个环境公园里面。所以我觉得其实这样子的概念真的非常好，因为地球只有一个，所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把这些资源再重新利用，可以让废弃物有更多永续经营发展的可能性。我觉得这个概念真的很好。大家的关西旅程结束之前，如果想要来一趟温泉旅行的话呢，推荐大家这个景点犬鸣山之汤，距离关西机场只要30分钟的路程，也是大阪府唯一的天然温泉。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设施呢，是犬鸣山之汤这个温泉地区的不动口馆。那是一进到这个温泉地区呢，就可以看到这一栋旅馆，而且这一家旅馆的评价非常好，不但有获选日本的100大旅馆之一，而且在各大的订房网站排行榜上也都是常胜军。在客房里面呢，就有独自的露天温泉可以享用，非常的享受。除了客房以外，当然也有开放可以直接去大浴场泡汤这样子的行程套票，所以非常推荐大家在关西的旅程结束的时候呢，可以绕来这边泡个温泉放松一下，舒缓整趟旅游的疲劳。馆内设施非常的舒服，因为可以看到它的浴场全部都是用块木制成的，所以一进来就可以感受到很温馨、很温暖的氛围。而且大家看这个景色，疗愈到不行，可以边在这边泡温泉，边享受外面山谷间的风景，而且下面还有小溪，所以边泡温泉的时候就可以边欣赏这个大自然小溪的声音。犬鸣山温泉的特色呢是这一种无色无味的温泉，它的泉质叫做单纯硫磺冷矿泉，据说有可以舒缓神经痛、肌肉酸痛等等的这些功效。听说泡完之后啊，肌肤还会变得非常的光滑紧致，所以我刚刚已经忍不住偷偷泡了一下。它的温泉温度也非常的适中，不会过冷或过热，在这个秋天的天气泡汤真的是超级绝佳的选择。我们中午来到当地非常有名的一家叫做优夏食堂的午餐店。这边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会把所有的料理装成一小个小碟子，放在台面上让你自由选择。像我刚刚就拿了这些南瓜，然后马铃薯炖肉、烤鲑鱼，还有这个超大的玉子烧。超兴奋，一不小心就失心疯拿了超多。这一家听说是当地的鱼贩所经营的，所以它的菜色其实都以当地新鲜的鱼货为主，像是鱼类啊、贝类啊，在这边都可以吃到非常新鲜的料理。那我今天就是选了这个鲑鱼来帮大家吃吃看。优夏食堂其实从早上4点就开始营业了，一路会营业到下午的3点，所以整个上午不管是早餐、午餐都可以在这边享用。而且它给的很大手笔耶，像刚刚那个玉子烧也是非常的大份，然后这个饭我刚刚点中碗，就它给我堆得像山一样，我会想办法把它吃完。然后从这个玉子烧来开始下手，真的很大一块耶，而且你看它这样子，哇，非常的厚实，还在冒烟，热腾腾的。它也有像是味噌汤啊，可以直接跟店家点购，可以吃到热腾腾的白饭跟味噌汤，好好吃。
们现在来到大阪贝冢市的这一家栗子蒙布朗专卖店，Kuridokura，真的是非常的可爱。他们家的特色就是会用合力制成特制的栗子蒙布朗，上面的这个鲜奶油啊，都会直接在现场制作给我们看，摆盘也超精致的。然后我现在点的这个套餐，他们的招牌栗子口味的蒙布朗。然后说到蒙布朗，大家应该都会觉得很甜或很腻，但是因为他们家的独特制法，有减少砂糖还有鲜奶油的食用量，所以呢可以品尝到栗子最原始的口味。而且这一家很可爱哦，它的店名叫做 Kuridokura， 据说跟日本知名的一个童话故事 Kuridokura 名字很相近，展现出这一家店取名的时候童趣可爱的一面。那我们就开动喽。它的摆盘也给的很奢侈，这边全部都放了这个栗子的原料，然后还有鲜奶油做装饰。看它的断面，最底层是这个戚风蛋糕，然后中间有放一层马铃糖，是很正统的做法哎。然后上面再挤上鲜奶油，最外层再挤上这一种极细的栗子鲜奶油，变成这一道精致的栗子蒙布朗。好，我们赶快来吃吃看喽。很好吃，真的完全不会过甜。它的栗子不是用一般那种干干的栗子，应该是有用糖渍过的，所以吃起来有一种非常香的香气，好好吃哦。看起来很甜，但实际上入口真的是完全不会有负担的那一种，意外的是很清爽的味道。好幸福哦，这可以一口接一口，超大一口。另外补充一下，他们也有提供外带的服务，除了蒙布朗以外呢，也有其他的糕点类可以选择。所以大家如果来这边发现大排队，真的没有时间内用的话，也可以外带一份甜点回去旅馆享用，推荐给大家。这次帮大家开发了关西机场附近的新景点泉州地区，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以前经过关西机场的时候，真的都只是路过而已，没想到这附近的泉州地区还有这么多值得一去的景点，像是凌空城啊，可以购物，或者是像是历史古迹，还有大自然的景点之类的，我觉得都非常值得一去。推荐大家下次再来关西旅游的时候呢，除了那些已经去到有一点腻的人气景点以外，也可以来到关西机场最近的这个泉州地区来这边观光。无论是当天的来回，或者是2天1夜的小旅行，都非常适合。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留言、分享给你的朋友们，也别忘了开启小铃铛，才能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另外，我们的频道呢也开启了频道会员功能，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可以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支持我们做出更多更好的日本旅游影片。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